听众朋友，大家好。周立波20日上午交付5000元保释金后，在律师及夫人的陪同下离开法庭，并在采访中对媒体表示：“没事儿，本来就没什么事儿，中国人要帮中国人。”并宣称所持枪支合法，车上无毒。洛杉矶资深律师分析周立波案，警方已公布的周立波犯罪信息合理，假如罪名成立，将面临最短一年监狱生涯。有消息指出，周立波案于纽约当地时间20日上午10:50开庭，周立波当场缴纳5000元保释金，与律师及夫人一道离开法庭。出庭后，周立波接受了多家媒体记者短暂的采访，他首先否认犯罪指控，表示车上没有毒品，且警方所搜出的枪支乃合法持有。在记者问及是否有信心顺利解决此次事件时，他说道：“我们本来就没有事，中国人要帮中国人。”洛杉矶知名律师邓红表示，20日周立波过堂时所面临的指控包括2项非法持械重罪指控、1项持毒轻罪指控及1项交通违规指控。其中非法持械重罪中的非法持有上膛武器罪，假如成立，周将面临3年半到15年的牢刑。洛杉矶知名律师刘龙珠分析警方已经公布的信息，表示梳理当前信息，警方所公布的内容完全合理，没有疑点，可信度很高。假如周立波罪名指控成立，可能面临至少1年刑期。刘龙珠还公布了更多关于本案的细节，他表示周立波被捕仪式是由警方主动与纽约华文媒体联络才得以公布。另外，对于原和周立波保释金仅为5000美元，刘龙珠分析道，周立波表示自己在美国有一栋价值90万美元的房产，自己的2个女儿也都在美国上学，让法官认为他比较值得信任，法官可能酌情因此降低了保释金额。同时，很有可能法官当庭并未获知周立波在中国是公众人物，因而锁定保释金额较低。对于周立波案的后续处理结果，刘荣珠说道，本次开庭后，周立波案将延期到3月9日再次过堂，法庭要求届时周立波必须本人出席，假如周立波逃避出庭，将成为美国通缉犯。对于可能存在的周立波与一同被捕的唐爽串供的行为，刘荣珠认为成功可能率极小。新闻由李博尔撰稿播报，谢谢。